此子是谁？虽只有半步极道之境，但居然拥有如此之强的战力。快走，此子非我们能敌。站住！怎么回事？为何动不了了？打狗还要看主人，就凭你们也想杀二狗子，现在自裁谢罪。这是什么妖法？为何我身体自己要自爆了？大人牛批哦，俗话说杀人放火金腰带，修桥补路无尸骸，果然不假。狗子继续在外守着，有情况随时通知我。大人，这好像是极道榜上的强者。哦，极道榜那是什么？极道星空之中强者众多，所以有好事者便为一众强者列了一个榜单，这个榜单便名为极道榜。极道榜列榜100人，凡有能力入榜者无一不是强者中的强者。当然无尽岁月中，凡成功进入地星的强者便会自动退出此榜单。吾乃云亭，此行从此为我所战，不想死的赶紧滚。郭子，长嘴。卧槽，怎么回事？我为何会抽自己一个大逼兜？哼，混账东西，你刚才使用了什么妖术？呵呵，将死之人哪有那么多问题。哼，一个半步极道之人也敢挑衅本座，今日我便赐你一死。这怎么可能？你不是极道榜上的强者，你是谁？为何我在极道星空从来没有见过你这号人物？一个将死之人不配知道我的名字。不好。哈哈，还是极道榜上的强者有祸呀。哈哈哈，老子赌对了，老子发达了，从此以后老子绝对不会再被人叫成狗了。看来需要先布下一方阵法拦一下，等差不多了再出关一网打尽。狗子守着这方剑阵，什么时候剑阵被人破了再通知我出关。是。可恶，这到底是哪个傻逼在此设的剑阵？摆阵就算了，关键还这么牢固，根本破不了啊。烈天鳌，这不是那个有名的怂狗吗？烈天鳌，你这个怂狗，李星一位至此，你不赶快逃命，居然还敢占据这颗星辰，你这是嫌自己的狗命太长了是吧？哼，此星已被无主随风所占据，你们这些人若不想死，从哪来的滚回哪里去。随风是谁？没听说过啊。哼，一个怂狗的主人能是什么强者？没听过也很正常。烈天鳌，赶快让你那主人滚出来受死。哼，你们算哪根葱，又哪里来的底气敢对挑战我主人？你们这群垃圾，连无主设下的剑阵都破不开，也敢在这里叫嚣，一群傻逼。250。打的这么的，要不是破不开这剑阵，肯定打得你叫爷爷。哈哈，痛快，真特么痛快。我说你们几个这么虚的吗？居然连个剑阵都打不开。哼，万法老儿，你什么意思？想与我们打一架吗？呵呵，我说的不对吗？一个小小剑阵都破不开，我看你们就是肾虚了。呵呵，小小剑阵你也不怕白谱摆大了？你有种来给老子破一个。好好好，今日就让你看看老祖的本事。呵呵，又来了一个老帮子，就凭你这老胳膊老腿的也想破剑阵，我看你还是滚回去养老吧。呵呵，老祖我已经找到此剑阵的阵影，接下来且看我一击破之。万法之响。难道这个老方子真的能打开剑阵？糟糕，不好。万法老儿，牛批啊，本来这方剑阵只有防御之能，现在居然让你搞成了杀阵，这就是你所谓的本事。哈哈哈，老帮子还有外面所有小趴菜，你们行不行啊？不行的话给熬夜磕十个响头，熬夜心情一好，或许就打开这方剑阵了。诸位，此剑阵之强非一人所能开，不如我们在场所有人一起出手破阵如何？此地真是热闹啊。什么极道榜第一强者古弟子？传闻他可是诸天万界当世先帝之一的古弟子四，真正的弟子，看来这阵怕是撑不了多久了啊。我等见过古弟子殿下。古弟子殿下到来，看来眼前这剑阵难逃一破了，
这颗星辰注定为古弟子殿下所占据。呵呵，本弟子说过我是来破剑阵占星辰的吗？哦，那弟子所为何来？呵呵，本弟子欲于今日进地星，所以特来此找诸位界手中的极道本源印记。什么？